我觉得做新二代是有压力的，一定有。做新二代有压力，他有他的优势，但是他有他的压力包袱啊，包袱啊、嗯，这样。所以这个碰到事情啊，就特别麻烦啊，因为吴宗宪的儿子叫吴瑞轩，他的艺名叫做路西派。对，那最近呢，在私人的 IG 扬言说，如果他的女友生病没有好起来，他应该好像是说要毁掉还是要炸毁？炸掉，炸要炸掉炸弹，要炸、欸、他要做炸弹，做炸弹、嗯，然后炸掉。哦，你看那么清楚干嘛？台北市政府，他只是那个对，他就要做炸弹，炸掉台北市政府、嗯，然后把全民都拉下海。这个事情啊，有意思。他其实是被截图、然后这个PO出去，这样就引起警方的关切。吴宗宪我觉得他处理也不错、他出来认错，现在人要认错是不容易的、他做了一个很好的危机处理、那不过这个等一下可以比较详谈，就是那我们先请这个志伟跟把整个详情跟大家讲一下、对，因为其实这个、新闻事件一开始是有网友截了一个图、那在 PTT 上面，而且呢这个网友呢其实就是认识吴瑞轩的人朋友，还是他的朋友，应该就是他的朋友，因为他是在他私人的 IG、所以私人 IG 就只有你私密的朋友或是你加的人他才看得到、你加他进来的人才看得到。那当时的网友、很妙、插个话、所以吴瑞轩应该知道是谁吧？他知道是谁，因为他可能有很多啊，比方说他的私人的这个 IG 里面有100个，他很难猜。那也有可能是他得罪了他，他不晓得。那也许他知道。但因为现场有记者问他知不知道这个人是谁、这已经不是事情的重点。我知道，要是我，我会想知道。啊，对啊，谁会想知道？谁是料的呀？朋友在传朋友啊，对啊，也可能朋友在传朋友。所以有可能留了好几手出去，对，这个也有可能，可能他截下来传给别人看，但是第一个会传出去的人，可是截下来用这个用心就怪怪的、对、啊、对对、目的要干什么？因为朋友嘛，朋友就你知道这个是玩笑话，或者是这传出去会害了我这个朋友，你就不会去传嘛。对、而且重点是因为之前有一个孙安佐的事件嘛，虽然它发生在美国，但是其实一样会引起很大的争议嘛。所以那时候这个网友他还怎样呢？他讲说跟大家讲哦，这不是一般的人哦，这个人是有来头的、他爸爸是一个 W 姓的男星，而且呢，他W 就是吴嘛，而且他是念音乐的哦，学音乐的哦，然后他在这个还登上小巨蛋哦，跟他爸爸一起唱歌，那这个就很好对号入座了嘛，对，那我侦查范围就很多人在猜哦，最近开演唱会就是宪哥，然后学音乐的，因为他念这个在美国念音乐学院嘛，好，然后呢，又上去表演，所以宪哥被记者一问、他就直接讲，对，这个人就是我，因为他去了解了，所以他当下第一时间他就非常的生气，他儿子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情？我不管你在哪里PO，你PO这样就是不对，所以他第一时间被记者问、他就讲说抓去关，应该要鞭刑，他讲了非常多的重话，还不是他开记者会出来讲的哦，所以因为他的儿子做了这样子一个举动，让宪哥真的火冒三丈，他不知道他的儿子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情，你是书念到哪里去了？对，那所以当然就是说他自己去了解，是他是在一个私人的啦，宪哥还是有讲他儿子是在一个私人的社群里面去做了这个事情，而且主要的原因是就吴瑞轩自己的说法是因为那是军中流传的一种大家在讲的干话，所谓干话的意思就是不会啦，屁话，不会那种干话啊，我就炸掉哪里，我就毁掉哪里。那是因为他女朋友生病，然后他PO了一个照片，他女朋友坐在一个轮椅上面，他在医院候诊。那我的想法是，年轻人有时候会觉得说，可能还没轮到我，我自己的猜测啦，因为他没有讲过程就是有时候我们去挂急诊或是看病等很久，小姐到底换我了没？这样啊，等一下，等多久他也不告诉你。那可能因为这样就有点生气，对啊，北宋可能就拿了一个干话来讲，我女朋友如果怎样的话，我就要如何如何这样。所以原本只是在私人的 IG 去发表一个北宋的心情，用一个干话来做，那没想到不管这人有心无心，截了这个图传出去，你知道。他23天前去爸爸的演唱会宣布要出道要发片了，结果宪哥带他儿子出来本来开心要替他庆祝正式出道，变成从今天起退出演艺圈。对，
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的话。我们看过非常多的新二代，就是说不，因为宪哥知道这个事情非同小可，当然啦、啊、当然啦、啊、因为前面是安所的事件嘛。 对，那你看那个记者会，其实很多人在看直播啊、嗯、我自己在看的当下，因为认识宪哥非常久了，你看他的眼眶泛红，讲到很激动很哽咽，而且我教训儿子要当着全国的这个电视机摄影机的前面这样教训自己的儿子，那个真的是，而且他骂了17-18分钟、欸嗯、那直播上面很多人都说宪哥加油，宪哥加油。新二代的路真的是不好走、啊、对、哦、真的不好走。因为你讲他自己的小孩就好了，其实他有交代吴瑞轩啊，就是因为他把他送到国外去念书，就是他觉得自己的学历不够、嗯、他有能力他就支持他的小孩往他们的兴趣发展，是是，所以其实包括他女儿 Sandy 的学历也很高、嗯、他是高材生，但是他们都不想让人家知道他的爸爸是吴宗宪。当然有些人会说啊，你不想让人家知道是因为什么样什么样的事情，因为爸爸可能有一些花边嘛、嗯、可是、哦、其实就像 Sandy 他自己有讲，他说他之前、啊、他从美国回来的时候，他在学校教，在高中教英文，嗯，哦，那他教英文的时候，其实他都不想让人家知道他的爸爸是吴宗宪，嗯，那也没有人知道。但是呢，因为他会在课堂上讲吴宗宪讲的笑话，哦、嗯，然后就有人就想说，哎、哦欸，老师你好常讲吴宗宪的笑话，嗯、他姓吴，你也姓吴，你们是什么关系啊、嗯？没有关系啊，就是觉得他很好笑，嗯哼。然后后来呢，就是反正就有人去 Google， 就是还是有查到说，你爸爸就是吴宗宪、嗯、然后就有学生冲去跟他说，老师你爸爸到底是谁？对，然后他那时候还乱讲说我爸是吴克群、啊、吴伯雄对，吴克群、啊、还有吴伯雄，那高中生不知道说吴克群是谁，那时候就还真的以为是吴克群，就跑去跟同学说没有啦，爸爸不是吴宗宪，是吴克群。他后来发现事态严重，等下乱传，但是他就把这个学生叫来，很生气的跟他讲说：“这是我的隐私、嗯，我不想让人家知道。”是是是。那他也在课堂上跟大家讲这件事情。对，所以他觉得说，其实对爸爸来讲，当然今天他有现在在演艺圈的成绩，肯定是吴宗宪带他。嗯嗯、不过，就是事实上他自己是不希望人家认为啊，因为他是吴宗宪的女儿，他的压力就更大。成与败。都会关系着爸爸的面子，真的真的。他说他小学的时候啊，就是因为有那时候还不知道，只是觉得说，哎、欸，爸爸是艺人，很有面子。为什么他到大一点的时候他不想让他知道？因为他小学被霸凌。他被霸凌的原因是学姐知道说他爸爸是吴宗宪，就跑去跟他说，哎、欸，听说那个周杰伦是你爸爸签的艺人，可不可以帮我要6张签名照？那他就不知道怎么去处理这个事情。对，他就跟学姐讲说。我知道跟康康还有小钟叔叔比较熟，要不要他们的、然后就被学姐欺负啊，对，所以就有人会去讲，所以你爸是吴宗宪应该很有钱吧，就是等于是说他在小学中学的时候、maybe 是没有刻意去隐瞒这件事，小孩子不懂嘛，对，但是当他越来越大的时候他就觉得这样是 不好的，了解，所以包括吴瑞轩也是被爸爸要求，可是你想想看，爸爸今天在演艺圈有成就，想要拉自己的小孩一把，因为他有才华嘛，宪哥自己也有讲啊，可惜的一个有才华的人，对，因为他知道他自己儿子，他是念那个伯克利大学的伯克利音乐学院，是还蛮不错的学校，很多艺人的小孩，你包括洪荣宏的儿子也是去念这个学校。那这个是啊，迪英的脸书，他脸书说啊，今天是我有生以来最痛苦的一天。因为儿子离开我到美国读书，我第一次感受到人的心怎么会这么痛，整个心好像被掏空一样。好，这样那这个苏安佐曾经问迪英说，什么时候我可以自己走路去上学啊？迪英的回答是18岁。好，18岁，他说迪英对儿子说，18岁以前你都要听我的，18岁以后你要怎么样都可以。好，阿德你怎么看这个事？就是我曾经对这个有一个评论啊，我说妈妈会 跟孩子讲说，等你18岁我就让你独立出门。那 这句话的真正的意思就是说，等你18岁妈妈才开始要学习独立。就是其实比如他写的这篇脸书啊，我觉得当一个妈妈在脸书上写说哦，就说哇，我心被掏空了，其实这个是已经是生病了呢。你不能把它讲说这是爱孩子呢，思念孩子呢。就是当一个人爱到一个人哦，心会空掉，会心碎，
反而是或者孩子做错一件事，你就会失去理智，然后崩溃。嗯，其实那是很危险的讯息，就表示说这个妈妈已经不适任了。其实台湾真的有很多、哦嗯、说长期哦太依赖孩子、太宠孩子、太控制孩子的妈妈哦，其实心里也是很病态的。嗯，就是其实他的心里面的区域都是很极端的情绪，就是恐惧失去，然后强力占有，然后呢，然后解决事情哦只解决表面，然后后面源头的问题也不管。就是这样，他就会永远一直在收拾嘛。那我觉得说，台湾现在真的不要再把这种事情当做母爱了。嗯，我跟他母爱啊，当母爱偏激到一个程度，那个可怕是造会社会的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呢。嗯，因为所有人都是来自于这个家庭啊，家庭源头是因为这样的关心照顾，你说这样不是都每天在制造问题吗？嗯，而且是制造孩子身上。嗯，所以我觉得说，比如说他刚才讲的就是说，就是。包括他姐姐出来讲说啊，那个迪诺真的是这样，如果万一真的被关了，万一怎么事啊，他真的活不下去了，嗯、真的不要在媒体上讲这种话了，哎，这样只会让人家更反感。嗯，就是你知道你这样讲这句话，就告诉大家说，这个妈妈不适任的呢，嗯，他没有办法解决问题呢。哦，你讲的是这个了，对，讲的是这个。好、哦，迪英的包姐说，她的妹妹读到小三扛家计。他忧心他的外甥入狱，也就是外甥就是孙安佐孩子入狱、哦，你怎么会活不了呢？这怎么会画上等号呢？我妹妹就是他们，对啊，他姐姐说这样子，就你怎么会画上等号？这是一个警讯呢，嗯，就表示这个人会爆炸呢。他现在也甚至也没有办法处理孩子的问题呢。而且我这所有人又在这个时候就是给他又说哇同情敌因哦，我告诉你就是害死敌因，嗯，为什么会？因为他现在最需要的不是这方面。你知道吗？当一个人说你很可怜的时候，你等于是加深他心里可怜的因子，就是说啊，我真的很可怜，因为你们都这么认为了。嗯嗯嗯。所以我觉得现在要让这个妈妈健康的方式，就是说，你要让他妈妈说，你现在有很多状况哦，你现在可能没有办法承担这一些，嗯、你要冷静。然后你现在做的事情就是做对的事情，就是想要说把问题的源头去想，而不是在怪谁，想拖责、嗯，然后想为孩子讲话啊，想就是赶快呼呼会过去，嗯，然后呢，造成一种。你知道走这条路哦，你就是永远在得失心上面啊，因为你会很恐惧，万一没有弄成怎么办？从李兴文的儿子谈起啊，因为他又有新闻了。嗯嗯嗯，对。那这一次呢，是啊，去家具的大卖场啊，做出一连串的啊有争议的行为。那他大概就是说，趁着卖场关门以后，他自己啊，这个关在仓库里面六个小时。好，等到所有人都跑光了，那么他就啊脱光衣服出来假装洗澡，在这边，好、哦，其实我看他洗得蛮干净的，OK， 而且是干洗啊，没有水的。好、啊，哎、欸，他是手机摆着，然后自拍吧，在那边直播、啊、直播嘛，哦，对，好呀。Yeah.其实看到身材不错好，那另外呢，他、啊、甚至坐在椅子上啊、嗯、这个做出猥亵的动作哈、哦、那也坐在马桶上啊，因为啊这个家具的大卖场那个马桶当然是干净的、嗯哦、那他就啊，其实这是他没有真的在那边大了，就是做一个动作而已、嗯、听说李兴文的两个儿子都是军事教育长大，哎，对，应该先讲一下，就是说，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啊，嗯、因为李兴文给大家的，应该说荧幕感觉也好，然后呢，嗯、对于兴文哥他整个人的一个评价，就是说，那让咱家报告班长嘛，哈、嗯，那其实他本身也是真的私底下是中规中矩的。我记得我那时候二十几岁刚采访他，我跟他太太也是认识，然后那时候因为他们有一起就是蛮热衷一个叫太阳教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团体，嗯，然后就看得出来说。嗯嘿，两个阿婆有够朴实的朴实，你知道吗？很朴实，很老实，然后也是规规矩矩的。然后所以呢，当去年，因为后来大家各忙各的，因为要各自要照顾孩子嘛。可是，一晃眼，真的孩子也长得很快哈、嗯，一眨眼哇，什么小孩已经大学毕业，从那个圣何西大学哈。
已经回来了，然后呢在待业中，在去年年底左右嘛，而且念的是经济系，可是呢让大家注意到这个儿子，就刚刚那个曾达哥提到的，居然是在去年年底在 IG 上他秀出所谓的大麻小 baby 这件事情，然后呢其实大家都觉得很惊讶，觉得天哪，在台湾其实这个等于是公然，等于是有一点你知道吗，就公然违法。那当然事后有解释，就是说这个是模拟的，因为李清文就说这是假的，孩子不懂事，他是假的，然后再告诉他，因为他教大家抽大麻的好处，所以这个就是很惹争议这样。那当然事后有一些解释这样。好了，就从这个事件开始，大家就可以发现一连串的，然后有一些节目就开始找李新文，就是说上节目来谈所谓你到底怎么教孩子，因为那阵子也包括路西派也出包嘛，一些，然后包括孙安佐，所以这些聚集在一起，大家就很好奇这些所谓喝过洋墨水回来的孩子到底在想什么。好，然后就说到这个刚刚郑大哥提到，就是两个儿子，因为李新文有讲其实他从小就是军事化管理，我刚刚不是有提到他跟他的太太嘛，真的很朴实。其实他们17岁哦，他们就谈恋爱了，彼此都是初恋，所以他们就是两个哇，反正就是生了两个儿子。然后呢，其实呢，李新文呢，这样听起来真的不寒而栗哦。两个儿子什么，郑大哥6点要起床哦，然后再来好起床，就是你要规律，尤其到店，再来体能体适能训练，就是说要游泳。要跑步，再来跳绳，要跳1000下。要唱军歌，你知道吗？1000下，你光听了就觉得天哪，这谁做得到哈？能动对不对？跳绳10000下，1000下，1000下，每天早上你要游泳哦，要跑步哦，要跳绳哦，然后再来这些动的方面做完之后，要抄心经。好，要抄心经，然后呢你心里面要够静，而且呢要说你不会做坏事，你会乖，好，然后呢你要守规矩等等，所以呢小孩是在这种的环境底下长大的，所以在李新文的心目中，因为打从心他觉得两个都是乖小孩，因为这次出事的哈，这个老大是老大25岁，那他还有一个弟弟啊，现在还在这个就是奥勒冈念这个传播学系啦，现在是3年级这样，所以他压根也不会觉得说我军事教育这样子有错吗？因为有人讲说你就太严，可是他说现在其实军事教育也不是当年想的，因为报告班长给大家的印象太深了，然后其实还包含了一些爱的教育啊，反正就是反正孩子出包，大家就回去开始追溯他的教育是不是出了问题啊。可不可以再请教你啊，他这个长子李玉瑞现在25岁嘛，25岁，他是美国 San Jose 大学的经济系，是 San Jose 就是在矽谷那里，加州很多华人，古金山更加落来当，古金山这样。那他回来台湾一年多，有工作吗？到目前都没有，应该讲说他后来考上，他是在值班，他应该讲他是知名的 YouTuber。应该说他致力于我就是要当一个 YouTuber， 所以这个这一年多来，你说他待业，可能一般的人的一个价值框架就是你要去上班啊，但是他就是这个当一个 YouTuber， 专业的 YouTuber， 然后再来就是因为那个大麻事件，大家都讲说你到底要怎么样处理你的小孩，感觉这个思想有一点跳跃啊，比方说那时候出事的时候为什么会引起热议，你知道这个李玉瑞怎么回答大家，他说你们怎么会秀大麻，然后跟他讲抽大麻的好处，你说你们台湾人没有幽默感，老实讲我这个比较传统的妈妈，我当时听到这句话我真的暴跳如雷，虽然我跟他爸爸是老朋友，我说你这个孩子这么丢代志，你就说我不知道可能我不知道这个法令或者是 IG 上面年轻人爱玩，你就说你不是台湾人吗？你就讲那台湾人没有幽默感，这跟幽默感什么关系？有时候引出来威吼，气死啊！李新文讲的没有错，他说他深感自责，但是他的军事化管理已经被污名化了，因为很多都要把他写到很极端了，他说我曾经一再强调，我对孩子的教育是因材施教，可是呢，报道的内容的风向球常常都把它导向铁的纪律，没有转弯的，而且是严酷无情的教育方式，那这就是很斯巴达了。可是我相信他说他不是，他是军事化管理加爱的教育加人性化管理。其实我觉得李新文是有想过的，只不过我要说起来了，
就是小孩子要怎么行塑到会最后的环境，也不是你一个人有办法了、嗯，因为社会那么大，对不对？他又去外面了哈，同侪呀、啊，是是是是是，环境、啊、那对，因为比较晚讲的人比较不会被骂哈。我们先讲，那我刚第一个讲嘞，因为今天阿德说他很害怕挖眼，阿德已经被骂了。对啊，因为我就是前两天昨天吧，我就把那个、就是。对他这个新闻，然后大家对那个有关李玉瑞的一个指责，他觉得说啊，他违法、啊、干嘛这些事情，然后我就提出我的看法，我的看法就是说，其实这个事件呢发展到现在哦，其实我们先不要讨论原因，我们先看这个事件发展到现在，我觉得我们应该给年轻人一些说明的空间，不管怎么样，比如说这个新闻出来，他有讲说过几天他会影片有说明他为什么拍这个东西，会有跟大家说明嘛？然后那大家那是不是大家认为他是不是艺术或干嘛？那时候在评估，如果他在那个时候拿不出什么高级的作品，只是让他觉得说更糟糕，可能没有人要支持。我不是说他大部分获得大部分支持才可以哦，因为说实在就是说这样的一个新的行业 ，YouTube 这样的一个行业。再加上说，到底这样的行为艺术跟这个 YouTuber 之间，或者是跟乱搞之间的界限到底在哪里？说实在，现在还在建立。我们连现在 YouTuber 是到底什么样的定位，我们都还搞不清楚。你知道、啊，如果大家觉得说，就是李玉瑞做这个事很夸张哦，那我告诉你，他们有一个节目叫 MTV 台，它里面有一个恶搞节目，五个男生，每一集的节目都是恶搞到比他这个100倍。恶搞谁？恶搞别人，恶搞自己啊！五个恶搞自己，五个恶搞自己。比如说， okay 啊、比如说你要怎么恶搞别人？比如说他跑、也是闯入一个空间里面。那空间是什么空间？就是一样大卖场。那不行啊，那是别人的卖场、啊。是啊，大卖场对不对？去大卖场，然后去做这些事情，这样子。我告诉你，这些人啊，其实这做这个结果、哦、违法，一定是被人家看要不要原谅你啊。所以他们都是会去做，就是这个都是要去承担的。要善后嘛。但是这些的事情，他还是依然做、哦，为什么？因为有些行业啊，比如说，如果你我想要说，我举个例子好了，行为艺术，大家可以去维基去 Google 一下，就是行为艺术到底范围在哪里？它里面就有强调一个事情，说有四个地方是不受限的，第一个就是那个时间，空间，表演者跟观看者，然后空间不受限是指什么？不受限，比如说这个地方是不能侵入的。比方说你家我也可以去、我举例还有另外一个行业、那个走钢索的人，你知道 那部电影就告诉我们、原来要拍一个要走一次钢索、他可能要花一年的时间去了解怎么去避开监视器、怎么去绑了锁，怎么在玩时间短暂才不会被抓、他们是在做这些事情的、所以 有些部分是会，所以你主张 IKEA 可以这些年轻人可以进去里面乱恶搞吗？我没有主张啊，我说他还是、他做这个事情就是他的代价就是要被法律惩罚嘛，这个是他一定要去面对的。我的意思是说，这个部分是做这些事情一定要去面对的。如果你越高干的人就不会被抓到，是啊，如果你要做到被一定会被抓到，这些都是你一定要去面对的。这个都是他没有人要可以逼他讲什么话，只是说就是有一个族群，他在做的这些工作可能就是要面对这个事情。我是说有这个可能，对，因为我们影片都还没有看到人家讲什么嘛。而且我们来，如果我们对照起，如果说这样的影片就是很糟糕哦。我真的可以举很多类似这样的例子。我举一个最明显的例子是，马丹娜最红的时候，她出了一个写真集。这个写真集是怎么样的？它的封面哦，就站在公路上，全裸正面的。他最红的时候，那你说会不会对年轻人有很大的影响？他那时候是年轻人的偶像，然后有很多宗教也出来抵制他，有很多地方不让他去表演，那你说以他那个时候正红的是为了钱还是为了更红呢？不，我觉得就是有一些东西我觉得可以讨论，就是说我们对一个年轻人，他现在很正经八百告诉你说我刚刚有一个影片的 发言、我觉得我们至少让他有这个东西出来的时候我们再来讨论这个事情，因为我觉得说他已经上传了，是 我的意思是说现在来讲就是说现在写了所有的，因为他那个演出啊，直播那个就是要这样直播的，他不是他十月三十一号他有剪辑上 YouTuber， 所以他是坚持他是做对的，所以他十月二十八号直播以后，那因为你上影片人家看到，然后 IKEA 就告嘛，就会告他嘛，所以他是要让大家知道 IKEA， 我跟你讲。他 IKEA 他在台湾的 IKEA 是告他，在美国很可能开枪。YouTuber 跟要当艺人是一样的，其实你可能有梦想要红，但是红的人很少。
然后呢，我觉得说，按理说，因为少我就不去做这个事情嘛，因为有些人就是这就是他的梦想嘛。那我今天不是说支持李玉瑞做这些事情哦，我觉得他做错事都是他要承担的，因为他得到这些付这个就是你的基本代价。就像说我想要写歌词，我可能就要可能要几年哦，就是挨着肚子哦，等机会哦，就是这个我要付出的代价嘛。就是说，但是我觉得就是说。我觉得我们不要透过这个事，我觉得对台湾意义非凡，因为这样的事情，我相信现在很多家人都会遇到。我觉得我们不要流于就是说啊，我就指责你把他骂死骂，然后你就出来，爸爸出来道歉干嘛？就做这些事情，那其他的干什么呢？